唱国歌。五大师比比比比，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比比，五大师。五大师，哔哔哔哔，五大师，五大师，哔哔哔哔，五大师，五大师，哔哔哔哔，五大师，五大师，哔哔。是唱国歌。五大师比比五大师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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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五大师五大师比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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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五大师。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五大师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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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吴大师比比，他姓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叫啊不，他的老婆叫比比啊。他姓吴叫大师，啊，吴大师叫 BB， 吴大师 BB。夫妻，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咸康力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对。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大哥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？对，海绵体的。啊 ，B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
是糯米的，啊，这是小米的。你看起来对不对？这是另外一种口味，他刚刚吃的是糯米，是小米。如果觉得好吃还需要的话，我们那边有。煮的传统食物，他们来这边试卖，还蛮清爽的，口味还挺好。谢谢谢谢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谢谢。笑容啊！第一次出来吗？第一次哦。那个那边有阿嬷，那边有阿嬷，那边阿嬷，阿嬷比较仁慈善良。免费试吃，可以啊，谢谢，不用钱。这是我们名片，阿北。这是我们名片。我们第一次来就是失败了，然后那边的人都不了解，太可怕。啊，这是小米，哦，小米是吧？给你参考看看喽。我这个插都有。小米还是这样。好，你们可以参考啊，我们插都有。然后，吃的好吃的话，就打电话，不然你送我们上面卖。就要到那里。我们的单位在那边。
样嘛。标准啊。Yeah.
你一开口怎么跟人家讲来的？你先，我是客人，你跟我介绍一下，对不对？对镜头，对。大家好，我再想一下，不是你刚刚怎么跟客人讲？我看你，我看你，对。好，没有。不好意思，你好，哎。来，继续讲完，讲完了。这是我们的啊，拜客试试。然后这是我们的名片，你可以看一下。然后这是糯米的口味跟小米口味，可以看看。如果还需要的话，我们这边又卖一包一包的，一粒一粒一包一包粒粒分明的那个小米，然后可以试试看看。谢谢。你是这样介绍了。找那个比较友善的，比较有爱心的，我会看你练习啊，有了。Thank you.
在发呆啊？怎么一直在发呆？在等你过来。在等。哎，你好。你吃起来像，吃起来像，转这边比较亮。吃起来什么口感？很绵密哦。像什么？像草吗？还是整个？不是，就整个。你没有用那个叶子包着吃啊？整个叶子都可以吃。这可以吃。外面那个是要拿掉。嗯，对。你这样吃起来像什么食物？有没有类似像什么食物？像糯米肠。哦，糯米肠。嗯。有没有像霸掌？有。哦，它那个是卢凯族的传统食物，叫阿拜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对对，它那个叶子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。可以吃就对了。可以吃，可以吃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你，不好意思啊，谢谢。
喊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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